准许密点关山湖底的准许，找无回乡的路，和世界各地的人去切草好食的料理。我想啊，到外面去旅行，一就是看，二就是听，三就是吃嘛。啊，所以假如你不会去欣赏外在的风景，至少你可以吃到不相同的各国的料理嘛，不一样。那么这个是山，这个地方是一个山间的湖泊。那这个湖里面就养了鳟鱼。那我想鳟鱼它是会想回家的哈，鳟鱼回家的路，但是它找不到，它这个湖嘛，啊湖没有办法游出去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借用了这个在这个地方吃鳟鱼的这种状态来书写说啊、在外面吃的东西哈，这里的细细安的线哈，讲秘的关山湖底鳟鱼，实在不是秘来个吃的嘛哈，但是咱讲伊秘底啊，啊吹不回用了嘛，因为被人家饲养的根本就没有找不到回家的路嘛哈，但是他们养这个鳟鱼。最主要的就是要卖给观光客吃嘛，切糙好食的料理，切糙这台语真切糙，有人讲切糙这语会什么来呢？七的操劳哦，切糙，因为妻子在做料理嘛吼，啊做料理也顺着切糙嘛吼，这个讲这我想着就是啦，当你讲这的时候吼，我想着是吼，真的是叫鸭皮，鸭皮是啊、一个教授叫林建龙写的。林建龙先生啊，我等下来讲，那个先生，太太要掌握先生的胃嘛，哈、啊，所以这个野味是安尼写，我来讲一下，这首诗这个注意，讲到这的时候，个注意哈，伊是安尼写哈，讲对你我唔是无了解，你经济又个歹款待，我这里出了厨房几落盖，生煮鱼肉，切炒青菜，豆腐味素萝卜来，桌顶色彩拢是用心摆。你说愈食愈化胃口歹，讲对你我毋是无了解，你食碗来看我，山边的野味胜过家庭菜，有歌有酒风神自在，虚伪应酬嘴讲你无爱，那无三更你敢要回来？讲对你我毋是无了解，你前世是鸟我嘛知，爱食鱼草你原性拢无改，一生偷食是有鬼改，一旦被你正人知，是你做得来，免怪我厉害。哦，这是用三段的方式去书写啊一个太太的心情哈。他、哦、其实林建龙他是站在女性的观点来、告诉我们这些男人不能够在外面拈花惹草。为什么呢？你看那个太太每天都在家的煮足澎湃嘛，啊你这愈食愈化胃口歹啊，就表示说你的先生假如你嫌你讲你煮伤咸煮伤咸。你要注意啊，可能外面东西哈，这是第一段，用要掌握先生的胃，就应该要做真澎湃料理，所以切糙是安尼来啊、嗯。啊，你看第二段伊讲吼，你食碗来看碗，哇，这是运用到我们台湾的谚语，食碗来看碗的吃里扒坏啊，起尿刺嘎爆的，嘛是感官这个意思了哈。有你食碗来看碗，山边的野味胜过家庭菜，山间的野味嘛，好像比。家里的菜，能够家花不如野花香，野花不如家花香，这是一个转换、哦、所以其实这是第二段，伊就是咧讲，虚伪应酬，谁讲你不爱？那不三更天你每天说，哦，我现在不爱应酬，你每天都是晚上才这么晚上才会聊。那最后一段都讲到鱼嘛，你是鸟，我嘛知，鸟食臭臊，这是暗喻，就是讲鸟啊食臭臊，就是在外面拈花惹草、哦、所以这个诗里底第三段较趣味。前世你是鸟我嘛知，但是你讲现在不是男性世界哦，现在新女性主义啊，你不能够再像以前那种大男人主义，都是在外面拈花惹草、哦、所以这一首诗，我们在看吃猪女的时候，吃臭的时候，那想到这个林建龙这首诗嘛，真趣味。所以这第一诗里面，伊运用到咱家的那个俗语啦，运用到咱大人的比喻啦，啊，这就是咱那些第一诗应该去注重讲。如何去欣赏有台湾味道的意象、哦啊、所以说语言是相当重要的。